欢迎收看《黄金年代》，人生如梦，回忆如风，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八十年代的香港娱乐圈产生了无数经典， TVB 一个独揽大权的电视台创造了无数高收视电视剧，捧红了诸多知名艺人。目前 TVB 的不少好作品还是无数人心目中的最经典之作。在众多 TVB 培养的演员里，无线五虎将算是能让 TVB 引以为傲的团体了。最早的无线五虎将是由邵氏兄弟电影公司创始人邵逸夫起名。1983年 TVB 老板邵逸夫钦点当时最能代表港剧黄金年代的五大无线当家小生，黄日华、刘德华、苗侨伟、梁朝伟、汤镇业组建男子天团，取名为无线五虎将。如今时光飞逝，最早的无线五虎将们现在都在做什么呢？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一、黄日华。前不久有媒体爆料，黄日华和女儿黄芷晴相伴一起前往医院看病。当日黄日华身穿白色运动外套，身下一条宽松长裤，眼神还带有一丝悲伤，而他身旁的黄芷晴黄发披肩，身穿着牛仔外套，下身一条牛仔破洞贴身裤，非常时尚，看起来比黄日华精神一些。进入医院前，黄日华和女儿黄芷晴其实是分开的。黄日华先入了九龙城购置物品，去了超市购买奶茶，还办理了私人业务，而黄芷晴也逛了商场。期间黄日华和司机还发生了一些小误会，但黄日华很有礼貌地解决了，事后父女才相聚，一起前往医院治病。进入医院后，黄日华和黄芷晴同坐在椅子上等待治疗。黄日华脸色憔悴，看着外面风景，双手紧握，看起来有些忧虑，而黄芷晴也瘫坐在椅子上，双腿交叉，神色疲懒，看来两人的情绪都不高，想必父女对梁杰华的去世还耿耿于怀吧，但能相携一起看病，也算是对失去挚爱的初步释怀。而近日黄日华也现身商演现场，如今这些年好多香港艺人都已过气，香港娱乐圈也都没了当年的景象，因此不少港台艺人是频频走学商演，甚至不少人转行直播。可惜吸金能力和身价跟同属于娱乐圈的一些年轻艺人相比，简直是云泥之别。在商演现场，由于黄日华并不是歌手，也没办法向其他艺人唱歌来带动气氛，只能靠自己之前的一些老角色来带动观众，因此是在现场模仿起了郭靖和乔峰。如今的黄日华在场上做起当年的经典动作依旧十分标准，也引得场下掌声雷动。对此，不少人对于黄日华如今的处境也是有些唏嘘，不过也有人表示，如今都五六十岁了，还能有活干已经不错了。当然也有人表示，翻来覆去就这一套东西，去哪里都是表演这一套动作，有点炒冷饭之嫌。二、刘德华。之前刘德华罕见公开现身，乘豪车来到深圳街头，吸引了众多路人围观。在路人晒出的视频中，刘德华身穿黑色大衣，搭配黑帽、黑长裤，脸上还戴着黑墨镜，看上去酷劲十足，大佬气场全开，仿佛在拍摄港片一般。刘德华一下车就被周围路人认了出来，刘德华马上伸出手，满面笑容地和大家打招呼，十分平易近人，亲和力满分。到达现场后，刘德华戴上了口罩，热情地和周围的工作人员交流。可以看到，在刘德华身边围绕着多名记者，手中拿着长枪短炮拍摄，可见华仔关注度还是相当高的。虽然一举一动都备受瞩目，但刘德华却一点明星架子都没有，身边也没有保安护驾，走到哪儿都跟大家亲切地打招呼，完全不会不耐烦。如今华仔已经迈入了花甲之年，但整个人的状态依然不错，脸型轮廓都没有发福的迹象，皱纹也不多，还是非常潇洒帅气，风采不减当年。视频公开后，网友们纷纷夸赞刘德华行事低调，人品值得敬佩，
直言羡慕周围的路人，希望自己也能有机会在街上偶遇刘德华。身为家喻户晓的天王巨星，刘德华不仅演技实力出众，人品令人钦佩，敬业精神更是好的没话说，不愧是红了一辈子的男人呐。三，梁朝伟。2022年9月29日，演员戚夫木聪在社交平台晒出了一组和梁朝伟聚餐时的照片。许久未露面的梁朝伟看上去消瘦了不少，满脸老年斑，两人全程英文交流，画面曝光后引发关注。当天露面的梁朝伟穿着卡其色衬衫，特地染黑了头发，心情看上去非常不错，但梁朝伟似乎消瘦了不少，胳膊纤细，下颌线十分清晰。从画面中可以看出，梁朝伟和戚夫木聪聚会的场所十分高级，桌面上摆放着两壶茶水，环境也很雅致，两人都面带微笑地聊着天，氛围非常和谐。据悉当天两人是用英文交流的，戚夫木聪还特地发文表示自己要继续加油学英语。不过此次露面的梁朝伟似乎又老了不少，脸上布满老年斑，皱纹也遍布全脸，不过好在他精神状态非常不错。画面曝光后引发热议，不少网友都直言梁朝伟老了，也有人觉得岁月的痕迹在梁朝伟的脸上显得十分性感，还有人惊讶于他还在日本。四，苗侨伟。2022年11月19日，有一位从事汽修工作的网友在社交平台上更新一则动态，曝光了苗侨伟的近照，称三哥是他的超级 VIP 客户，经常打电话让他来上门维修，言行举止特别接地气。这位网友是定居在加拿大的华侨，他专业能力很强，为人善良又热情，只要三哥打一通电话，他就马上去修车了，所以得到了苗侨伟的赏识。这位汽修工作者在换备胎时，苗侨伟还用手机帮他拍了照片，两人的相处模式就像朋友一般。换完轮胎后，苗侨伟还蹲在地上与这位汽修员合照，60多岁的他丝毫不显老，仿佛只是40几岁的人，身材也没有发福的迹象。苗侨伟的车停在普通的停车场里，大家从这一点看出他在国外并没有住豪宅和别墅，也没有私人停车场，而是和很多人一样住在公寓里。对此汽修员回复称，三哥说做人要低调，车修好了，苗侨伟便开心地外出与好友聚餐，生活十分惬意。2022年11月20日，另一位网友发文称偶遇了苗侨伟和老戏骨秦沛，两人都很有亲和力，三哥还主动拿着手机拍照，完全没有打他架子。苗侨伟私下很尊敬长辈，他主动为秦沛倒茶夹菜，细节之处尽显谦逊与绅士感。苗侨伟作为昔日 TVB 的五虎将之一，凭借着实力与人品圈粉，多年来不忘初心，外界对他的评价还是一如既往的好，希望他和戏骨秦沛身体健康，友谊长存。五，汤镇业。之前网络上流传出一则关于香港老牌影星汤镇业现身某场婚礼商演的视频，视频中的汤镇业在台上如鱼得水，状态不错，笑容满分，卖力献唱的他似乎正在努力调节现场气氛。商演现场的汤镇业身材壮硕，头发也被剃得一干二净，但秃顶的发际线还是难逃镜头。当天他穿一身得体的黑色西装，内搭一件蓝色衬衫，看起来准备得十分充分。演唱歌曲期间，他还十分动情地合着音乐拍手，工作完成得尽心尽力。即使如此，台下的观众依旧没有被汤镇业吸引过去，一直在各自忙碌，好似无暇欣赏他的演出。这样的现场被曝光之后，引得网友们议论纷纷，不少人感慨昔日的 TVB 五虎将居然沦落到这般田地。已经64岁的他近年来鲜少在影视剧中露面，即使出演也不过是一些戏份很少的小配角，不过他经常出现在商演活动现场，似乎是为了捞金改善生活。
娱乐圈向来都是只见新人笑，吴晓生的时代俨然已经成为过去式，几位男神也都已经踏入不惑，不禁令人怀念曾经那个辉煌的年代。这些年除了梁朝伟之外，其余四人经常会聚在一起，有时候还一起合拍电视剧，也算是对曾经一起度过的青春岁月致敬吧。今天到这里就结束了，您对今天的内容有何感想呢？如果喜欢我们的话，请按赞鼓励一下吧。还有别忘了订阅黄金年代哦。我们下期视频再会。